东莞市毕萨勒餐饮服务有限公司，东莞市贝菲文化艺术培训部，东莞市建美资饮料食品有限公司，东莞市南城永上汇餐饮店，东莞市麻冲蒲公英艺术培训中心，东莞市万江通明茶具礼品商行，东莞市新润特美容有限公司。详情请登录机油点SUN0769.com。 自由的音符激活枯燥的双耳，你在身体上无聊的气息。我有我的方式，我有我的腔调。生活有声有色，音乐有欢有喜，音乐有欢有喜。你选择的是东莞电台音乐广播，生动一零四。 你而家收听嘅系 FM 104东莞电台音乐广播，嘉辉主持嘅《越听越潮》互动参与方式，上新浪微博搜索嘉辉 Chris 嘉宾嘅嘉，光辉嘅辉 C H R I S， 喺直播贴上跟上评论同埋留言即可，推选你心水嘅金曲，听你中意嘅粤语新歌，欢迎参与。 早晨，早晨，欢迎参与我哋越听越节目又开始啦，又系星期一啦，11月10。